本故事纯属虚构，如有雷同，那就是雷同。他又来了，没有德国工业 4.0 中国制造，我骄傲；没有德国红点设计奖，帅。不用征战达喀尔，自信；不用航母级钢材，轻便。30公分离地间隙，高。72800，便宜，便宜才是真的好，好才能买。KEV 荒野版，好，便宜。天地良心汽车荣誉出品。演员就位，开机。啊，该我了。来 ，BGM。我翻来覆去思想斗争一分钟，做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，把祖传的坦克掉头装到了这个70000块钱的小汽车上，30寸离地间隙，305公里续航，坦克掉头，就算哪天我不在了，也还能满足那些不越野就憋得慌的患者。哎，你怎么把你胡子扯掉了？拍完了吗，导演？拍，拍完我吃饭去了。有一个人前来买车，你这车保值吗？KEV 荒野版72800，让你越离城市绝交，但不至于跑很远。天地良心汽车荣誉出品。